在我们上周发布的星际森林的视频里，很多观众很好奇，最后这些画面是怎么拍的。今天就带大家来看一看。首先比较简单的是这样，火车驶过，小树也生长起来的画面。因为树生长一次需要几个小时，而火车很难走那么慢，所以我们现在没有树的时候，拍一个电动火车行驶过的镜头，接着把树种下，让相机每隔1分钟拍一张照片，拍几个小时后，再把这些照片连起来播放，得到一个树生长的镜头。再把第一条素材里面的火车合成进来，调个色，再上点活儿，效果就有了。比较难的是像这样相机和火车都在运动的镜头，镜头一动，合成的难度就增加了不少。首先，如果用假背景的话，很难追踪。摄像的同事说不用担心，已经找人定制了180度的环形幕布，你只要再买3个高亮度投影仪在后面投一下就行。然后给我推了个链接。所以我找他们直接借来了3台投影仪，你别说，效果是真不错，并且可以支持我们长时间的拍摄。由于我们的运镜会走满整个沙盘，得要灯光把沙盘打亮打匀，所以我又借来了这个床垫，不，其实是爱图仕的 Infinimatte 灯，它整个灯就是一个巨大的气垫。你别说，这光是真挺柔。但最大的问题是，我们得精准的控制火车在画面里的位置，实现之前设计的构图，所以我们使用了机械臂的延时功能，把这个运镜分成了很多步，并且制作了一个可以控制相机快门和火车供电的控制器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命令机械臂走一步，同时给火车轨道短暂通电，让火车也往前走一格，再拍一张照片，并通过控制通电时间的长短来控制火车的距离，让它始终处在画面中我们想要的位置。这样让火车走一圈，我们就获得了一个火车运动的镜头，然后再以相同的运镜，长时间拍摄一次树的生长，把2个镜头合成在一起，效果就出来了。那既然火车已经可以走慢了，是不是可以把火车和树同时拍摄呢？我们还真试了一次，但是因为这么拍时间太长了，种树的溶液逐渐侵蚀了轨道，并且在种树过程中会有很多杂物落在铁轨上，导致火车的运动非常卡，所以最后没有这么做。很多观众也问了树的配方，我们同时写了一下放在这里，可能用到的朋友可以点个收藏。让我们再看一次最后的成片吧。视频中，我们的小火车穿过4季迎接新年，我们还做了另外一样东西迎接新年，它就是我们工作室2025年的新年日历。我们以去年发布的视频为题材，画了24幅卡通画做成的日历，它的支架也可以当做手机支架使用。如果大家觉得还不错，也欢迎到我们的合同学商店购买。最后，再次祝大家2025年新年快乐，顺顺利利。